叶兄你好，我是阿云嘎，你是全职高手，我是全职歌手。那这么一想，我们还是挺有缘分啊。小队长生日快乐，还有我的朋友郑云龙也有话对你说。小队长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希望你能一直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希望你一直站在荣耀巅峰。